一年半左右的时间，总算要在这下一个月六月，据说有新的作品就已经准备好要让我们大家见面了。不过同时呢，不只是在下一个月啊，在六月六号，我们也会在 Hit FM 联播网抢先大首播另外一支新的作品。其实我在想，讲到新的作品，一定还是要先来问问看，也不过才多讲13个小时左右之前吧，刚刚发表，12个差不多一点多了，那差不多在12个小时左右之前发表的这支新的作品，《前世情人》。哇，国史 MV， 你有小孩了吗？在外面。好的，还好他没有叫爸爸爸爸。前世情人，对对，前真的是前世情人。这首新的作品，光是看到音乐录影带，光是看到 MV 哦，不管是 MV 里头的画面，或者是歌词。真的都是很有感触，我在想，尤其是当爸爸的人来说，里头很多的地标，先从地标开始介绍好了。好像有看到凯旋门，对不对？对。但是好像没有看到南方号，没有看到宜兰的海边。这个地标不重要，不重要，重要是剪影，对不对？人物的剪影，人物剪影，对，对人物剪影其实有些是用我以前的照片来去做一些这个 MV 的设计，因为想说以前好像比较少这样的 MV 做法，没有，我自己本身比较少这样的 MV 类型，通常都是对嘴啊、唱歌、拍剧情。是，那想说，这个意境就让它简简单单的，然后大家去看它的歌词。那反而还是很有故事性啊，比如说里头有小女孩的芭蕾舞啦、小提琴啊，这些都有想过的吗？都是未来想要让她学的这种的，所以放心，想得很远。当了一个父亲之后，这个想得很远这件事情，其实在歌词上面也有反映出来，因为也有画面啊。最后想到在教堂，然后紧紧的牵着对不对前世情人的手，哇，这些在录制上面来说，一定也是投入很多感情在里面。重点只是想要让他长大之后觉得我很屌，这个才是重点。因为以前把你的乱弹的东西可以变成一首歌，这个也是在整个音乐录影带的，当然所有的亮点应该说真正的很大很大的亮点保持在最后。对，当然我们看到 Hathaway 对不对，在拿着这个App 在这边弹奏，这个画面厉害了。你们是拍摄了多久，还是他马上一拿到了 App 就可以弹奏出来吗？还是就是应该在几个月前的时候，那其实。听从妈妈的意见，也是从歌迷的意见，因为歌迷有说，他弹这个旋律，你可以把它弄成一首歌曲。对啊，是啊。我想说，好，那我去听一下，有没有哪一段适合的？所以从头听到尾，就有一段，我觉得哇，这个就是一个音都没有改哦。就是有时候你去把自己小孩的曲子重新编，你可能会稍微去改动一下。那我就一个音都没有改，照他的旋律，然后去变成一首歌曲。因为他刚好也弹到那个调上，成为了这一首歌曲的主旋律嘛。对对 对，刚好在调上，这个是爸爸有去教，或者妈妈有让他。没有了，我去教他也听不到。也就是说，我觉得这一方面就是觉得自己觉得说是一种巧合，就他刚好没有弹到，对，刚好就打不同的音，对。然后一方面又觉得说这个该不会是前世的某种，对，因为我很喜欢拍这种前世今生的东西，从之前的中国风的 MV， 对，那我觉得自己在那边幻想。他说：“会不会是前世的时候？有一段旋律一直记着，然后孟婆汤喝下去也没忘。所以这 MV 我就稍微是歌词也是内容是写前世情人这样。其实我也有注意到，在作曲的部分，除了有那个杰伦的名字 ，Hathaway 的名字也摆上去。这么小就拿版税，这样是好事吗？怕他又告我，所以还是要把这一块我们还是要理清楚，对不对？要明算账，要明算账。”新的作品当然我们刚刚讲到在六月份之内啊会推出，可是接下来一整个六月你也非常忙，地表最强世界的巡演即将也要开跑，而且每一个正式开卖的城市都开出了漂亮的红牌。这不重要，重要的是我比较期待六月这个颁奖典礼。是不是？因为真的杰伦很久很久没有在台湾参加大型的颁奖典礼，有点紧张，不唱快歌。讲好了，只唱慢歌。对，只唱慢歌。对，因为我正好要问我们大家，因为很多的歌迷朋友们都在期待，包括我们自己也是非常的期待要听到什么样的演出，会带来什么样的表演，要不要请杰伦？只做有把握的事情。只做有把握在台湾的表演。对，因为歌词新歌容易忘记而且没有共鸣，因为大家没听过如果能够拿麦克风到台下。没有声音就先唱一下，没想到，所以唱情歌，然后编制是中国风的一个管弦乐的乐团，管弦乐，但是可以带出中国风的味道，中国风，对，而且怀旧老歌应该是我自己的歌了，不是别人的，对，梗越爆越多，但是同样的之前大家所熟悉的。麦克风一嘟，大家都可以跟着一起合唱，而且我听说是会在我们
颁奖典礼当中啊，会带来最后的演出，所以也让所有的歌迷朋友们陪着我们一起期待到最后一刻，千万不要中间都走掉了。不会，怎么？对啊，一定要在这个最后一刻跟着我们一起啊，和周大合唱一下，一起嗨，在我们的下一个这个礼拜天呢、啊，即将要的有一点点紧张，就对了。对啊，当然。哇塞，好，我们这样演唱会才紧张，真的。所以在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即将要登场的这个礼拜天的演的这个我们的颁奖典礼之外，然后同样在六月有新的作品要推出，同时毕竟这个端午节即将要到了，我们今天也有准备哦。来，我们的大台柱同样预算的粽子，在我们六月五号，也就是这个星期天，台北小巨蛋，首先当然先要预祝周董周杰伦能够拍出漂亮的红盘，新的专辑也要在下一个月，也就是六月当中即将要推出。那同时呢，今年的夏天当然也要这个讨一个端午节的好兆头了哈，所以呢，也希望我们所有七月只考的星星学子都能够通通包中。来，杰伦，我们先从左边开始看起来哈，左边开始哦，来左边，手会有点酸，是不是？会有点酸。来，我们这边，然后接下来看正中间，来正中间，正中间，好久不见，暌违了一年半的时间了，总算来我们右边。总算要在六月我们听到新的作品，但是在昨天晚上刚刚才发布的这支新的音乐录影带也已经获得了非常非常高的点阅率了，所以也欢迎所有的媒体朋友们。